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贝拉财经。乌克兰局势再次主导市场，制裁危机再现。泽连斯基对联合国安理会发表视频演说，严厉谴责俄罗斯，敦促将俄罗斯踢出安理会。泽连斯基说，如果没有替代办法或者其他选项，那么另一个选项就是联合国安理会，你们自己干脆将你们自己解散吧。事实上，无论是联合国还是安理会五大堂口，目前都没有取消一个国家常任理事国地位的机制或条款。欧美加大对俄罗斯的制裁，俄罗斯最新的一批主权债券票息支付已被迫暂停，原因是美国财政部停止了俄罗斯政府在美国金融机构账户上的美元债务支付。这一政策变化意在进一步向俄罗斯施压。根据制裁措施，俄罗斯央行在美国金融机构持有的外汇储备被冻结。此前，美国财政部一直允许俄罗斯政府根据具体情况使用这些资金支付以美元计价的主权债务的票息，这意味着俄罗斯离历史性违约更近了一步。美国财政部发言人警告称，俄罗斯必须做出选择，要么耗尽剩余的宝贵美元储备，要么耗尽新的收入，要么将面临历史性的违约。俄罗斯有30天的宽限期来支付这笔款项。目前，俄罗斯有价值约6400亿美元的黄金和外汇储备，已被冻结了一半。接下来，总共有15个未偿付的国际债券，面值约400亿美元。由于制裁，俄罗斯已无法进入国际借贷市场。俄罗斯之前就把球丢到美国那边了，通知债权人用被冻结的资产还债，支付函发出去，谁卡着不放就自己去找谁要。另外，也可以和天然气一样改变游戏规则，说明现在所有外债一律用卢布支付。不过这个目的还是打击卢布，打击股市属于金融战的一部分。其他制裁方面，欧盟将提议禁止进口俄罗斯煤炭。德国和法国外交部分别决定驱逐俄罗斯外交人员。俄外交部同日表示，俄方将做出回应。本质上，驱逐外交人员是双方持续施压的表现，什么也改变不了。拜登称，再次称呼普京为战争犯，呼吁对其进行审判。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杰克·沙利文则警告称，俄乌冲突不太可能很快解决，冲突的下一阶段很可能会很长。美联储未来的二把手、美联储理事、未来的副主席布雷纳德表示，美联储将继续有条不紊的收紧政策，可能最快将在5月快速收缩资产负债表。他表示，缩表的速度可能比上次快得多，如果有必要，美联储准备采取更强有力的行动。美联储可以在每次会议上调整政策。总之，在地缘政治加上政策的双重打击下，市场的恐慌情绪加剧了。摩根大通 CEO 戴蒙也在其广为流传的股东信中警告称，美联储加息的次数可能远高于市场预期。在戴蒙看来，近期的地缘政治动荡造成的能源危机加剧了已经飙升的通货膨胀，通胀可能比美联储认为的情况还要糟糕，这将会使美联储处于一个不稳定的状态。戴蒙预计，乌克兰的战争可能会有意义地减缓美国和全球经济。具体到美国，该行估计美国经济将增长大约 2.5%， 比该机构最初预测的 3% 的 GDP 有所下调。对俄罗斯和欧洲经济前景的预测下调幅度更大，同时利率将大幅上升。随着经济复苏越强劲，随之而来的利率就越高。目前美联储的紧缩周期绝不是市场此前预计的那样。彭博社发出警告称，在乌克兰危机中，欧洲各地钢价开始飙升。世界钢铁协会数据显示，以普通汽车为例，钢材占到其总重量的 60%， 而这种钢材的成本已经从2019年初的每吨400欧元上涨至每吨1250欧元。钢材价格之所以如此飙升，原因之一就是制裁。俄罗斯是全球第3大钢铁出口国，乌克兰排名第8。俄罗斯和乌克兰合计占欧盟钢铁进口量的1/3左右，所以对欧盟的影响极大。欧洲大部分都是小型钢厂，这些钢厂是使用大量电力将废铁融化并炼成新钢。这种方式的好处是更加环保，但高能耗。而现在欧洲最缺的就是能源，电价上涨已经迫使许多钢厂关闭或者减产。从过往的经验来看，供应链紧张的传播速度要比预期的更快，而且带来的影响也远超预期。
再加上很少有哪个商品能像钢铁一样，对如此多的行业都至关重要。对此，高盛最新研报指出，滞胀风险大增，商品依旧是最好的对冲工具。纵观大宗商品市场，高盛指出，当下的基本金属板块在滞胀期间具有独特的优势。鉴于其中俄罗斯和乌克兰扮演的重要角色，铝和镍承担的风险最大。另外，为了尽快减少对俄罗斯的能源依赖，欧盟计划不惜一切代价重建光伏产业，对太阳能的具体战略将加快审批，以支持更多的太阳能采购协议，并建立欧洲的太阳能制造能力。该计划预计将于5月份公布。目前欧洲的光伏装机量是165吉瓦，2030年有望达到1000吉瓦，每吉瓦大致需要4600吨铜，这个增量非常大。这里的投资机会也指向了铜、铝等有色金属，同时也利好光伏、多晶硅企业。不过，从资本市场目前短期的表现来看，铜价则继续跟随油价波动，自身仍缺乏实质性的指引。油价的下挫波及到铜价走势，预计短期维持震荡。还有就是政治家和资本家不同，政治家张口就来不惜一切代价，而资本家考虑的更多。资本家想做跟能不能做，以及低成本是否做到，中间存在着差距，所以要看补贴到底多少，亏钱的生意没人愿意做。最后就是时间跨度，目前都是预期，战局变化、油气价格变化都是变量。最后，高盛还看多黄金，黄金是一种防御性的通胀对冲工具，滞胀是对黄金最有利的宏观经济环境。以史为鉴，黄金在1970滞胀年代就是表现最好的资产之一，成为市场风险的主要晴雨表。历史上，在通胀预期不稳定时，黄金的回报却翻了1倍多，表现明显优于标普500指数。对此，高盛认为，同样的情景可能会再次上演。继妖镍之后，昨日又一基本金属连创新高。伦敦金属交易所交易的 LME 期锌收报每吨4369美元，连续第2个交易日收创逾15年来的新高。乌克兰危机爆发后，市场对于锌供应短缺的担忧加剧。虽然俄罗斯自身锌产量小，但俄乌冲突提升了欧洲的能源成本，也影响到了锌矿生产。欧洲的部分锌冶炼厂已经因能源价格高企而被迫限产，原油仍然是主要问题。为了填补美国国内的供应缺口，拜登政府早在俄乌冲突前就开始了寻油之旅。在供应端，从委内瑞拉、沙特阿拉伯到伊朗，不过目前伊核谈判陷入了停滞。伊朗外交部最新表示，关于伊核协议维也纳会谈，目前德黑兰已通过欧盟向美国发出明确的信息，但美国在这个问题上缺乏政治决定，缺乏一锤定音的能力。伊朗不能永远等待，也不期待任何事情。目前，拜登正在寻求增加从加拿大进口石油的方法，但有一个重要的前提条件，即白宫不能重启 Keystone XL 管道。这是一条拜登上任第1天就取消的项目。加拿大是世界第4大石油生产国，目前已经承诺额外出口20万桶石油。加拿大政府表示，虽然之前杜鲁多在全球气候会议上承诺加速向清洁能源发展，但目前我们有一个共识，就是将优先级摆在世界民主国家的利益上。为了民主世界的需求，将暂时抛弃环保。不过，虽然加拿大原油储备充足，但运力成核心问题。通过铁路运输有诸多的限制，且费用昂贵。上面提到的 Keystone XL 项目命运多舛。2015年，奥巴马政府出于环保因素否决了该项目。特朗普政府上台后，于2017年恢复了该项目，并于2020年开始建设。但2021年1月，拜登政府上台后就撤销了许可证。这个项目已经是美国国内政治党派分化的一个经典案例，甚至跟目前项目本身的环保争议已经没有了太大的关系，成为了2党站队的议题。另外，据媒体爆料，美国正在狂买俄罗斯原油，最近1周进口激增了 43%。3月初，拜登正式签署禁令，禁止美国进口俄罗斯的石油等能源产品。据美国财政部的规定，从俄罗斯进口石油、石油产品、液化天然气和煤炭交易的最后交易期限为4月22日。然而，就在禁令生效前夕，正在疯狂地增加进口俄罗斯原油。
不仅增加原油进口，华盛顿还批准美国公司从俄罗斯进口生活必需品、矿物肥料。当然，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如此操作了。去年美国进口的石油和精炼产品中有约 8%， 即平均每天有67万桶来自于俄罗斯。这次疯狂扫货的直接原因，就是在一轮轮的制裁下，俄罗斯原油的买家在付款和船只供应等方面面临重重困难。在这种形势下，俄罗斯原油便宜卖了，资本都是逐利的，无可厚非。这次能源危机让欧洲付出了极大的代价，而且接下来或许不得不全面转向，从气候安全转向能源安全。历史上的几次油价大幅攀升时期都伴随着能源结构的转型，原油在全球能源消费生产中占比逐渐降低，天然气、煤炭、核能等占比逐渐提升。这次气候安全将被牺牲，人们来年或许会看到更多的气候极端现象。欧盟短期将允许更多的碳排放。资本市场来看，近日欧洲碳排放价格大跌了近 30%。 当下生存排在第一位，谁还在乎和平时期的碳排放？可是长期来看，如果不发展绿电，大家永远受制于人，这又怪谁呢？2020年夏末秋初，引发美国大型科技股熔涨的有力推手纳斯达克轻黯淡收场。日本软银集团在疫情期间悄悄成立的内部对冲基金 SB 北极星部门即将寿终正寝。当时软银买入了价值500亿美元的科技股期权，一度带来短期浮盈约40亿美元。在短短1年半时间里，该部门似乎想通过炒股和金融衍生品赚快钱，没想到最终巨亏60亿至70亿美元。该部门的所有持仓基本都被清算完毕。祸不单行，2月初ARM 和英伟达的交易无疾而终，导致软银被爆料将尽一切可能筹集资金，缓解其内部日趋紧张的局势。孙正义告知高管团队暂时停止对新公司的投资，愿景基金管理合伙人也对外宣称将放慢投资脚步。3月9日，软银较 IPO 价格折价 40%抛售了5000万股韩国电商巨头 Coupang 的股票，之后还出售了自动驾驶项目 Cruise 的全部持股。孙正义已将其个人持有软银股份的1/3都质押给金融机构来换取贷款。软银在去年7月至9月的季度中，3个月亏掉了8200亿日元，刷新全球风投史之最。今年1季度，软银的投资组合价值可能又缩水了200亿至300亿美元。从下跌初期，去年末开始的众人，包括专业机构对于高价高估值网络科技股的无限憧憬，到现在很多人发现，所谓的认知研究能力只不过是因为处于大牛市，仅此而已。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投资者继续关注货币政策和俄乌战争，标普500指数也很难超过一个关键水平。从我们的角度来看，在空头回补的涨势结束后，标普500指数在过去一段时间里，现在似乎又陷入了4400和4600点之间。目前在新的财报季前，还是消息面主导的市场，股市波动较大。希望日常的视频对大家掌握信息，对投资有所帮助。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股市有风险，投资需谨慎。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希望有缘，我们下次再见，拜拜。